创价之音。创价之音，您广播人生的好之音。欢迎收听由马来西亚创价学会所呈现的创价之音，我是武维。自从3月18号我国实行行动管制令以来，我们身为良好的市民，留守在各自的家，以协助国家治理新冠肺炎，使疫情不再蔓延以及恶化。这段期间，创价之音愿意为听众送上希望之音、勇气之音，共同度过这个艰难的时光。印度独立之父甘地曾经说过，祈祷的人没有退却二字。疫情当前，全球的创价学会会员以同苦之心和不屈不挠的祈求为根本，一定要把烦恼化为信心的跳板，以飞跃奋斗的姿态持续前进。世界桂冠诗人、国际创价学会会长池田大作先生最近通过摄影配上他的诗歌创作，来鼓励全世界正在奋力与疫情对抗的英勇人士。今天就让我为大家献上这首诗歌，题为《从祈求产生希望》。祈求是作为一个人崇高存在的佐证，即使没有宗教信仰的人，也会有其自身的愿望，祈愿脱离困境，过更好的生活，保护家人等，都是人的天性。关怀和友情都始于祈念，祈念是连接人与人的力量。我们的祈求是为了人间革命的祈求，不是等待他人或周遭改变，而是以强盛的一念首先改变自己，然后把这变革的波动扩展开去。我们的祈求是为了自他皆幸福的祈求，是为了能与所有的朋友一边进行佛道修行，一边争取绝对幸福的原动力。我们的祈求是为了达成誓愿的祈求，为了达成广宣流布的大愿，是要争取扩大与胜利，亲自付诸行动，实现誓愿。能让自己产生希望的原动力，就是南无妙法莲华经的唱题行。因为题目的力量是无限的，从唱题那瞬间，将能变革自身的一念，开创充满希望的明天。每天应明确立定自己实践的具体目标，一一祈求挑战达成目标，从认真的一念涌现智慧，一定会有所成就。也就是说，齐备了决心和祈求，努力和用心，才会有人生的胜利。让我们团结一心，以强盛的祈求来跨越困境，希望全球疫情早日平息，国泰民安。创价之音，您广播人生的好之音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创价之音。